渔光岛艺术季重绘地海之岛的主题呢，是因为在想象 remapping 这件事情。那 remapping 的 map 其实就是一个地图的概念，但地图这件事情不是只有大家熟悉使用的 Google 地图这件事情，它还包括了我们的心里面怎么样去认知一个地方。就比如说我们在想象渔光岛的时候，如果老一辈的台南人或是老一辈的可能会说三鲲生。他不一定会说渔光岛，因为三鲲生是他记忆里面的名字，或是你可能会说是以前的秋茂园那边，秋茂园可能是你对渔光岛的认识，小时候全家一起来玩的那个回忆。那也有可能你认识渔光岛的时候，它已经是渔光岛了。所以我们就在想象，以不同的角度收集了外在的环境，还有我们内在对渔光岛的想象，那创造出这次邀请6位艺术家来带给我们的作品。艺术其实是无所不在的，然后整个渔光岛的本身其实就是艺术的一部分。那希望可以透过作品的点缀，然后去强化这个岛屿的这个本质跟岛屿的特性。我觉得这块土地有一个温暖的感觉，温暖我觉得疗愈是最重要的。就是人家说没有什么是睡一觉不能解决的，但是我觉得渔光岛是没有什么是你看海不能解决的事情，所有事情你只要来到渔光岛上面都会烟消云散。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小朋友每年都会期待，他们每一次都会期待说，我的作品会出现在渔光岛上面。那我觉得这件事情算是蛮难能可贵的，而且你会看到那个画面是他带着自己的爸妈，然后很骄傲的跟爸妈讲说，这就是我的作品。那我觉得这是我们对于地方上面的连接，地方上面就是更深上面在艺术上面的介入跟强化这样子。因为慢慢的把渔光岛的知名度打响了，包括有一些在地的人，他可以做一些民宿的业，可以经营民宿，然后还有一些店家可以卖吃的，所以带动了一些少许的部分的住家可以有经济的效能，不然有一些年轻人都外移了，年轻人就会愿意回来这边来做一些生意，可以有赚钱的机会这样子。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我们很多台南市民朋友们已经把渔光岛当做一个非常让人家可以最亲近的一个海滩的了，就离市中心区那么近。随着庶民的生活以及我们艺术家的视野，有不同的诠释。今年的渔光岛艺术节，在各位老师的诠释之下，有非常非常让人惊艳的一面，也可以让一般民众看到每次的渔光岛艺术节都有很多不同的想象。那祝福我们接下来的这个艺术节能够开启台湾艺术的新的一面。了是估计欢收看4月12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为了减轻通勤民众负担，台南市已经规划好通勤月票的3项方案，其中公车坐到饱299块，渴望伫5月出炉。另外，折扣将近3节所推出的公车，加上代替的399，预估到6万人受惠，会当讲是省了上济。幕后市长黄伟提讲，真正是跳楼的计数。为了减轻通勤族的负担，台南市公共运输月票已经规划完成。12号，市长黄伟提甲交通局长王明德共同开记者会，向市民宣布3种方案甲票价。其中，伫台南市内公车坐到饱299块，预估伫5月登场。另外，只要加100块，地当坐代替，也是399块方案，等于是拍3折。以大数据分析，平均每一位通勤族一个月会当省1136块，将是全国省上济，会当坐上长、上会好的方案。预估7月实施以后，将有6万人受惠。台南市也推出这个公路还有这个相关的公车这个境内299的专案。那另外呢，如果说配合上铁路就是说在因为台南的南北相对于其他县市来讲是相对的长，所以说
过去大家知道说，在高速公路啊，不管是国一或国三，以前在台南都有2个收费站，好，那这个所以呢，我想在这个铁路的部分，好经过我们努力的结果啊，由我们市库自己负担一部分的费用，好，那所以说推出境内的铁路啊，通勤399，好，就是铁路加公路综合起来通勤399。发现月票因为看下的站面情况，高雄局已经邀集客运业者、票证公司甲车机设备商来确定后续如何申办等各种的细节，同时卖将完整方案送中央审查，希望用上紧的速度和市民使用。咱的新闻军及林英根采访报道。民进党中执会12号正式提名赖清德参选2024年总统大选以后，对中央到地方合作启动选战来争取胜选。其中以基层社团为主的信赖台湾自由会10号将成立大会，赖清德嘛将亲自授旗，选举选战开始。信赖台湾，挺台湾。台南市会民进党团率全国之先举行信赖台湾台南首发记者会，为总统选战拍响第一枪。由党团三长率领党团成员画口号，由台南作为坚强后盾，全力支持赖主席20242顶总统大位，经有就明年赖总统会当转来后头厝。台南是伊的本命区，台南嘛是伊的政治的发基区，所以台南就是爱做第一。未来台南嘛是咱赖副总统这届2024年竞选总统，这个本命区也是要拿第一的地区。台南市的市民对着这届选举，对着咱赖清德有足大的不满。那么我们台南市党团民进党的党团也在同一时间开记者会，就是要来希望来表态我们台南市民对赖副总统的支持跟肯定啦。我想整个国家的未来嘛是爱有一个有很多经验的人来带领我们台湾。台南的市长未来台湾的赖清德总统，咱看到过去不管伊伫个地方、伫各大立委，甚至是做咱的市长，也是到中央做行政院长，以及担任即摆副总统的职务，咱拢会当看到伊的这个领导的风范，还有他的这个，以及现在在担任党中央党主席，可以看得出来，身作我们民进党的精神领袖。咱看到伊带领大家伫个民进党这个承担起民进党的党主席的时候，很快很迅速的就翻转了民众对于民进党的信心是加倍的前进。那我们也希望说，伫个顶一届咱的蔡赖配的时阵，台南市摕到的得票率是67%。那希望讲，伫即届咱民进党以及咱台南市民过去栽培赖清德的疼心，咱台南市会当伫个即一次的总统选举、甲立委的选举，咱的得票率会当提到70%。民进党团总召郭宏仪表示，台南市是赖清德政治生涯发迹地，赖姓称号也是赖清德担任台南市长得到的。参选2024总统大选，信赖台湾信念为台南出发，符合赖主席秀琴念过个性，更是重视大台南市民的具体表现。而且赖主席将尽资历完整，论经验、能力也则是魄力，拢是会当带领台湾面对各种挑战的上好的领导人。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委托市府干务局所执行的台南高分院新起的办公厅舍工程，总经费27亿外，因为经验庞大，所以嘛列入廉政平台，由廉政署甲监警调来介入，希望营造公开透明的采工环境，展现清廉治理的决心。台南高分院办公厅舍新建工程，总经费高达27亿外。为了让工程会当顺利进行，减少外力对着公共工程的干扰，政府特别成立廉政平台。而这个平台也是咱市第6个机关采购的廉政平台。这个是台南市第6件的廉政平台了。之前有安平载人水厂，仁德有没有？仁德也是，还有哪里？七股工业区，还有好几个地方。那事实上这样子的话，这个
廉政平台的设立是可以让减少外力不必要的干扰，尤其我们知道工程过去从南到北，从北到南，都会常常有人听到说谁介入啦，谁要怎么样啦，但是在廉政平台的运作上，之下，许多公共工程都能够顺利的这个施作，而且完工。在座各位，台南高分院院长黄瑞华表示，这是第一次由台南市政府帮司法机关起厝，望未来新建工程完工了后，会当为分家南地国民众提供一个优质的司法服务以及裁判品质。台南高分院的就职呢，事实上对云嘉南地区民众的司法受益权的这个很不公平，因为我们的基础空间实在是严重的不足，而且很不便利，而且也很不符合相关的法规，所以我们有一个很迫切的需求，要盖我们这个新的房子。那我们的目标呢，当然就是要改善我们的空间不足跟不友善的环境，然后呢，要落实司法为民的理念，以及促进跟提升本院的这个司法服务的品质跟效能。台南高分院新建工程建设基地面积大约是8383平，计划经费是27亿6371万。未来将刷到安平区金华段81地户土地，目前进度已经完成专案管理甲监造技术服务的路务采购发包，后续的设计甲施工将会以统包方式办理。工程预计伫咧117年完工验收，118年进驻使用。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为了学生营养午餐，台南市持续推动中央厨房的设立甲改善。教育局表示，111学年度的校园午餐总共供应了281间高中小学，每一间供餐有大约13万人。除了公办厨房的比例达到9:3，联合供餐比例7:5，这两项数字拢是6都第一。台南市一直以来拢在为学生的营养午餐来做着努力。第110个学年度，台南市的校园午餐每一年会当供应超过13万学生，主办率超过93%，联合供餐比率为75%，伫6都当中排名第一。伫这个学年度内，竞将满豆、北门这两间偏向国小的中央厨房正伫改建。108年到111年之间，成功争取5.7亿元。来做整个我们中央厨房改建的学校，整个新建的就已经有6所，那我们改建扩建的有20所，这个都是全国争取经费最多的县市。教育局指出，110学年度的联合供餐比率，较顶一个学年度相比提升了32%。另外，为着提升学校营养师的编制，近3档来增加22名营养师，总计目前有78名营养师。唔但维持人工的长期稳定，同时落实校园午餐各方面的运作，推动中央厨房集中采购、烹调跟配送的理念，来确实把营养午餐整个营养、卫生、安全这个部分做得最彻底。伫食材品质的部分，拢是优先选用三张1Q的小丸食材，同时为着让学生食到美味的营养午餐，台南市更举办学校午餐厨艺比赛，互厨工精进厨艺，强化了食安，佮兼顾午餐口味。未来教育局也会重视农教育良知政策当中，并结合各局处为学生的营养午餐来把关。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112年全中运4月22号将伫新德馆举行，市长王伟霆嘛提前为台南市的代表队授旗，为选手来加油打气，期待大家全力以赴，再创好佳绩。台南市体育总会理事长高志祥为台南市长王伟霆手头接过旗仔，宣布正式代表台南市前往新德馆参加112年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台南的市集，祝贺我们代表队都能够旗开得胜。市长期盼今年台南市代表队的选手会当提出实力，再创佳绩。111年，我们全中运的代表队得到了41面金牌，金牌增加了10面，39面银牌，银牌增加了5面，以及42面铜牌，铜牌增加了6面。
预计今年我们参加全国运动会，奖牌数还有金牌数都有杰出的表现。这次台南市派出980位选手，分别参加21种竞赛项目，每一位选手拢是由台南市中等学校联合运动会所选出来的精英选手。过去这几年来，台南市许多优秀的选手，在过去也都有被挖角的情形。我们一直在增加选手的训练待遇以及选手的鼓励，这部分我们会不遗余力的再增加。那也希望把优秀的选手在台南培植出来的这个选手的成绩，能够继续留在台南。112年全中运的赛事4月22号将伫咧新德馆展开，欢迎民众前往现场为台南市的选手来加油打气。台南市卫阳顺快采访报道。南台科技大学所谓设计学院的毕业论典，12号隆重开幕，总共5个系展出106件作品，充分展现学生的创意思考，甚至有作品应用个人化推出激烈训练的运动，希望对社会做出贡献。就读科学大学学生，都希望培养因理论加实际解决问题能力。同时，透过产学合作，让学生毕业得当顺利就业。南台科技大学所谓设计学院112级的毕业论典，在联合5个系展出106件作品，每一件拢是学生创意思考的成果。当然，伫创作过程一定有真侪无确定性，所以因得以喇叭的几率加变动的角度来作为形象设计。嘛强调因有信心突破困境，走出家己的路。我们是今年5系联合毕业展形象策划组的形象组，然后我们的组名叫不一定 uncertain。我们主要在诉说毕业过后即将面临人生下个阶段的大家。我们试图以社会新身份的姿态冲撞接下来的挑战，而过程中充斥着各种变数，也存在着不一定。然后我们视觉以这个几率变动的形式，比你下一阶段的挑战是多种可能性的。不一定这个一词常出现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嘛，就像我们学校本来是南台工业专科，但是经过时代的变迁，拓展出各种科系，然后不一定只有单一面向。就像我们毕业过后，也像我，就是其实读设计这么久了，其实我是原子少年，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其实我是去当歌手的，所以万事万物真的是不一定，但是我们是享受过程的大家。其中创新产品设计系应用个人化的需求，结合人工智慧的政策，希望让老人透过标准的动作来提升肌力，嘛避免运动伤害。因的作品已经入选红点设计顶大奖。我们跟市面上的产品不大一样的地方，是因为我们多了压力感测以及 AR 的侦测框，让长者可以更准确的去做运动。与市面上不同的是，市面上大多是属于单一性的运动产品，那他们在使用上的话，就只能做单一性的训练。而我们是采用多元的组装模式，让长者可以透过我们多元的组装模式，搭配 AR 的音乐互动，来提升他们的运动选择性以及训练的目标，然后符合不同的使用者的需求。该毕业展览伫台南展出以后，5月嘛将到高雄、台北参展，欢迎民众亲身来体验学生的创意才华。台南新闻管及林英根采访报道。催眠伫世界各地已经存在几啊百档，不过一般人印象敢若拢停留伫变魔术充满好奇。据说郭涵予2档前因唔甘长辈长期挖课业务，所以伫接触催眠以后，希望透过催眠的学习放松来改善疾病，所以持续研究进修，同时成立工作室，用体验来推广，可以更打进咱的生活。伫充满日本风味的纳凉屋来成立催眠工作室，意外搭配了穿越精细今生的气氛。对着10几档经营长期照顾事业的郭涵予来讲，唔甘老人长期食药阁无效，所以希望透过专人的放松，甚至隔开复杂的性格，让身体家己来修复。所以到底催眠的专业，嘛看见催眠唔是神奇的变魔术。
你是真正会当帮助人改善疾病、增加自信，甚至扭转命运。我们借由催眠，你跟你的内我潜意识更靠近，让你更放松。那你可以借由这种放松，然后聚焦去完成你可能想要达成的某一些事情。为了将催眠美好的一面更打进咱的生活，拜托毋是被催眠的人会被控制刻板印象。过去从来毋捌经历过催眠的记者，伫咨商过后，嘛期待进入催眠的状态。我觉得催眠运用太大了，就是无时无刻其实都是在催眠。我们每一个讲的话都是一种催眠。那所以我希望我工作室成立之后，我开始可能会开一些课程，一些可能师资的养成，或者是催眠的体验课程，然后让大家更多的人来做这个体验，然后来了解真正的催眠是什么，然后普及，让他们可以运用在日常生活当中，不管是工作上或者是疾病然后可以让他们有所改善。郭涵瑜是美国 NGH 认证的催眠师，嘛拥有护理、心灵辅导等优势，希望用专业来回馈。有兴趣的欢迎预约体验，联络电话0939-406-403。台南新闻管及采访报道。一名38岁女性经历过4摆有心却老体痛苦，而诊断发现是免疫力上强，攻击胚胎，才造成不断老体。对此，基美下中心表示，类似的状况透过减敏治疗以后，有6成翁仔某得当顺利生产。根据基美下中心妇产部表示，目前6个女性都有一个未生，其中受到不断老体影响的都有2成，有5成拢找不出原因，也互翁仔某拢相当无助。不过医生强调，现在已经会当对免疫学找出线索，嘛证实因为母体免疫力上强，会攻击胚胎，造成不断老体，所以进一步安排减敏治疗以后，统计起来已经有6成翁仔某会当顺利生产。今天特别提到就是这个 HLA 的检测 ，HLA 检测就是去检测夫妻身上的自己身上所带有的 HLA 的抗原，然后我们去看它的相似性高还是低，就是根据刚刚所说的推测的可能性的话，高的话可能就会有带来后续反复性流产的结果。那如果我们看到就是夫妻之间的 HLA 的相容性是高的话，可能会跟他们讨论，然后看看要不要来尝试做一个减敏治疗。那所谓减敏治疗就是我们可能会从先生身上抽血，然后去做出一些离心过后做出一些制剂，然后可以让打在太太身上去做减敏的动作。那这个可能在国内外都有一些人在尝试这个治疗。那台湾可能主要是奇美医院有在做。那根据我们统计大概10年的数据，在高度的 HLA 相容性的夫妻身上，他们来做这个减敏治疗，大概有将近6成的人可以就是顺利的，就是活产带回宝宝这样子。根据这款资讯嘛显示，不断老体或者是未生，并不是单纯年龄，嘛有免疫力问题。建议想要有新的翁仔某，会当寻求生殖医学科对免疫学的角度来检查评估，打造专属于个人有新的计划。台南新闻管及林英庚采访报道。感谢收看4月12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